这才是能真正抵御暴风雪的庇护所。当一场巨大的风雪即将降临，此时的杰克知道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他现在感觉自己的身体已经快要失温，而利用雪球灌木取暖解决不了根本的问题。现在的他必须要尽快找到一个可以藏身的地方。正当他快要绝望时，眼前出现了一个很大的岩石缝隙。他钻进去之后，感觉这里不仅拥有非常好的避风条件，而且天然形成的岩石至少能抵御10级左右的大风。杰克知道夜晚可能会迎来更大的风雪，于是他决定利用巨石将这里改造成一个能抵御10级风雪的临时庇护所。等天晴之后再继续出发。当身体暖和一些之后，他首先就要对岩石缝隙进行清理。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让你带3件装备在这里生存3天，会带什么？大胆的说出来，我看看有没有真正懂得生存的专家存在。而接下来他要为庇护所搭建墙体来抵御寒风。现在雪花已经开始慢慢飘落，而且风很大。杰克知道这肯定就是暴风雪来临的前兆，他必须要加快速度，在夜晚来临之前将庇护所搭建完成。为了能更好的保存温度，他将篝火转移到了最里面，这里上方有一处缝隙，刚好可以当做烟囱效应将烟排出。当白毛风刮起来的时候，杰克知道这是暴风雪来临的前兆，他的庇护所已经非常坚固了。紧接着，杰克顶着风雪来到了山顶，他要寻找一种植物当做庇护所的入口。山顶的雪球灌木绝对是最好的选择了，它不仅密度很高，而且保温防风性非常好。最重要的就是比做一个入户门要节省了更多的时间。杰克取回一个非常大的雪球灌木，放在了庇护所门前，然后他就钻了进去。现在外面的气温已经很低了，他先将防潮垫铺在地上，坐在了上面。由于石缝的位置特殊，外面的寒风完全吹不进来。他感觉到有一些温暖的同时，就拿着水壶走了出去。在这种环境下，雪就是最好的淡水来源。回来之后，他将水壶放在篝火旁边，接下来只要等待烧开就能安全饮用。现在外面的风很大，但是岩石缝隙内却给了杰克非常好的保护。在庇护所慢慢升温的时候，他也要开始准备今夜的晚餐了。当铝锅放在了炭火上面烧热时，杰克拿出了一盒红色的豆子罐头放进去加热。然后他又切开了一个生番茄当做配菜。虽然今天的食材非常简单，但都是他非常喜欢的食物。当一口热乎的饭菜放入口中时，杰克感觉整个身体又充满了活力。饭后他出去观察了情况，天色灰蒙蒙一片，杰克感觉这是一种不太好的预兆。他用雪球灌木将门口堵住。回屋之后，他喝了一杯热水，从声音就能听出他的庇护所避风性非常强。虽然外面风雪交加，但没有寒风的侵入，这已经非常好。他钻进能抗寒零下50度的睡袋中，旁边的篝火也在给他提供温暖。疲惫的杰克闭上了眼睛就睡着了。